今天来聊聊贴网子这档事。现在业界隔间普遍使用硒酸钙板作为轻隔间墙面，轻隔间防火材质硒酸钙板，墙内梁柱为金属材质，金属特性有弹性延展，所以接缝除了填补 AB 胶，还要贴上纤维网子增加强度，让网子增加间隙拉力，减少日后裂痕